后我的身体要经过一个旁提到长仰，这是起范儿。旁提长仰就是我的胸腰好的，我多下点胸腰，然后你在胸腰上进行一个什么呀？拧身，平原转起来，就是我们基本上是一个拧胸腰，胯收着点，不要主动。但是因为我的身体要拧到，尽量拧到后背给观众，尽量拧到后背给观众。拧身不行的，可能能拧到斜侧面也 OK， 能拧到后面多去展现给观众。所以下身它一定不可能纹丝不动的，你控制住，收好臀，跟着上半身拧不动了，它跟着一起转动到侧面下肢，好吗？到侧面就行了。我的身体都拧到后面了，没有人腹部还朝前的啊，那就成怪物了，姐姐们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你就尽量控制住下半身。接下来身体还有什么？前面步骤清楚了，下面再有一个我们的八字圆的旁提。做八字圆像绕肩似的，但是是因为你的胸腰带动，不是肩在这儿带，肩是沉的，是我们的侧肋，看到吗？侧肋条，我朝着姐姐们先做，右肋，左肋，右肋，左肋，然后推出去一些的旁提，不用太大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还在拧着，我又提右边了，这是不是八字圆？明白了吗？所以在这里我左边提完，提着还在拧呢，然后右边再接旁提，好，两个旁提完了之后，裹身沉下去，然后你就可以什么斜下俯冲，就等于是我们的往前倾，只是我们说这个动是这个势头，斜下俯冲，给出去，拧身斜下俯冲。好，等会儿我会说到这儿，你就知道这里是以穿手为主，把这个后面做好才是最重要的。前面这里就算你手松着也不大碍，只是不太好看，但是不影响你的探爪的这个细节，知道不？这不是背手吗？一定要背在屁股中间，刚好是准备位。因为任何的动作，你是不是发现都在这儿准备的？有发现吧？都是这儿准备。从内侧斜下，手背在屁股中间，在下面显腿短，是不是？在上面呢成了叉腰了，它不是背手了，容易咧不好看，不对。所以在屁股中间，好，保持好，开始呼吸，做手臂的大三节的柔美撩手带起来，撩起来拉旁，然后一个是在下沉的时候转换，肘带着小臂往下放，一个是右边这个手从下面经过到上面，一个往上带起来，让两个手臂从内外交错的感觉，从内下来，一个是从下往上掏出去，错位感带出去，明白吗？好，这个手也用的很多。下来之后呢，走两头拽，一手高一手低，拉开旁提到长仰，长仰手打平就不管了，180度，好不好？不要直，要圆润。接着胸腰拧伸，手不动。好，这里不用说了吧？接着再往下，听好了才是关键点。再往下，看这边穿，开始了。我带珠子是左手啊。好，走，我提的过程中，我已经开始折腕了。在上面的话就不要掏盘着了，它这个手就直接折腕往里塞的感觉，要塞到我身体里的感觉。我从肩到腋下到肋骨穿下去，一直到我们的屁股后面，哪个手穿到哪个屁股后面。好，然后但是另一只手呢要接上它到肩这里，我的另一个手就要接了，不是手起，是身带手接一样的路线，从你的脸庞，从你肩腋下，哎，肋骨穿的过程中，我就在提着翻转裹身回正了，两个手一起搓到屁股后面，背到我们的屁股后面，从这个地方开始往外给出去。我接着往下说了啊，我们就记一下，前面都知道了，我就提醒一下，你这个手不要做完再做这个手，
你一定是伸带手，这个手做了，哎，我穿，甚至还没有到肩，我就开始换这边这个手，左手还在往下走，上手早点接上，左手非常慢，在等着上面那个手，等着到肋下面一起下去啊。要干嘛？探爪，兰花手也行，刀掌也行，这两个都行，男女生都可做。我们先不做脚。你看，我需要怎么样？需要在俯身冲的时候，我的手指尖带着呀，我前手你看不到，后手你看，这个手左手就直接准备朝侧面缠上去，朝侧面缠上去，就是手是侧面的，不是手心朝下，也不是手心朝上，是小拇指朝外朝下切的感觉，看到了吗？虎口朝上，所以是一个。哎，虎口朝上，指尖翘起来，梗住的铲上去的，往斜后。因为什么？因为要拧身送背，拧身送背，所以我们的手会因为跟着身体走，往斜后走了，好不好？后手斜后，然后上去的时候也是到斜上，不是正上，就是斜上的一个圆保持住。那基本上指尖朝上了，然后手腕是个梗着的。内梗的感觉，看到了吗？内梗，如果是从上往下这种啪切下来的感觉，切下来顿住的感觉，只是我们是这样缠上去的，可以看出来，可以理解。另一个手一样，只是刚才在这边看不到。来，我们换个方向，你先看，先看，然后一会儿跟着我方向做。从背手屁股后面，我不要直接走，我要往下拉长，开始铲，侧面走，铲出去，往远。与肩比肩低一点点，手与肩齐平，这个整个手臂还是低的，看吗？都侧面，手背朝前，往我们的斜前方冲出去，要撑开，不要散着这样撑开，这个样的感觉，你这个样的感觉，就是我们是这样出去的，好吗？然后你兰花手也行的，没有问题，兰花掌也 OK， 踏步也有的，就在踏步上去做探爪也有的，就腿可以各种变化。背面，我们呼吸加身体一起啊，提沉，然后我走提右边旁，腰提起来，长仰，移重心拧身，胸腰带着，在胸腰上继续拧着，哎，左边走，我的手右手要下来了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跟着身体走，所以右手不要在这儿架着，好，它往上，右手跟着身体往下，哎，再去。换反方向旁提，胸腰好的，它一直保持在胸腰上了，就会仰着走。哎，仰着去提，不用确切找哪个位置，就你提的过程中，另一侧提就可以开始拧转了，开始转身，啊，走下来，身体裹一下，就你胸口多含一下，往里包着一下，翻过来到斜方向，对，到斜方向，到8点，好，然后可以直接迈脚。送背俯冲，手铲出去，头抬起来，整个人直接倾斜往下走。哎，能看到所有的啊。好看远，那最后我的眼神是看住的，看远，不是看斜下，看远。如果这个地方一般有的时候节奏是变快的，有的时候这个节奏非常快，前面可能慢，最后，所以你的巨神英气感的用出来。前面讲的吸气。来沉含啊，沉住就行了，不用使劲含胸了。来提，长仰，拧身，拧着，你看我拧着就起了，不要等到拧完再起。来走嘞，裹身体，大，哎，所以哎呦，这个动作会大跑出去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直接就有跑场脚，然后我们的另一个脚呢就是辅助。哎，有个半脚掌轻轻撑住的，然后迈个脚吧。哎，我们把重心回到两腿中间，就是把从旁提到长仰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在提旁提的这一下给迈出去，重心推到两腿中间，你明显看着身体在两腿中间，不是偏的就对了。但这个地方不要停留太久，非常快的去转接。好，非常快的去转接，我们直接就是哎。把重心推到右脚上，正面一般都做这一面啊。我们去拧胸腰，等于是拧身，但是因为拧了大，只能拧胸腰了，下面拧不动了啊，所以我们就直接说拧胸腰。
把中段立住，重心就在右脚了，脚也不用变，不用变，看到我脚了吗？好，过来之后你都不用管，走，都不用管了，不用管。好，主要是后面我要在2个手穿完，继续往下到背手的时候，我们就要蹲了，蹲着让你的另一只脚，我的主力腿这个脚后跟自己轻挪一下，把方向换一换，更容易站住。你自己可以调整一下，挪多少自己调整一下嘛，对吧？好，然后前面这个腿也调整过来。接法在这个时候，在调整过来的时候，有一种边调整边收脚的状态，2种腿，然后呢有一个迂回，为了往前冲，为了往前杀伤力微猛给迈出去，为了要那个微猛的劲儿，所以我们这个腿会有一种过来之后的大，对，它就收回来再大，看到了吗？收一下，所以在这转的时候，稍微的膝盖扣着收一下，再迈出去，这个是有一种的腿，一种的位置。迈出去，当你收回来或者不收的，都是要迈，直接迈就行，或者是你拖出去也有拖出去的脚，迈就脚后跟这样迈出去，变成大掖步，后直前弯，前蹲后直大掖步。前2天也学了大掖步了，没有听到的姐姐们，你现在看过来，你就记得前面的腿为重心，但是后面的腿也有重心，是3分，前面7分，保持前7后3，然后整个的这个线路是斜角，是朝着8点的，好吗？朝着8点斜，然后后面腿也要外开啊，适当外开一下，然后整个你看，前面冲往斜下，是一个俯冲，其实就是倾身，我们要的这个气势是俯冲感，送出去。哎，把后背也是，你不能这样子，姐姐不能这样，是拧身推背，刚说了啊，不能这样，把后背送往前迈，你也可以，姐姐，就是你不收嘛，前面我不是这样做的，直接转换这往前迈一步就行了，这种呢也是常见的，我们比如说有接到，看到吗？男生用这个接的多一些，这个不是。这个你但凡2个脚做不好，你先别做，等你2个脚能做好了再做。我们先练可以收脚或者直接迈的，好吧？这几种都行啊。我们一起双手背在屁股后面，开始起，来沉，提旁提长仰，展开推，拧仰，提左边，拧着，胸腰不好就起。我做一个胸腰还可以啊，然后再做一个胸腰不好的状态，走到，好的，这个就可以加点速，最后一个亮相，再来一个，这边我做一个胸腰不好，我可以幅度小一点的，拉开，不要让自己大腰用到啊，大腰不要用，哎呦，打开，好，胸腰不好的，来立着就行，左边，右边。对了，你看我的头并没有翻上去，对不对？好嘞，然后合上，走，再来一下啊，再来一遍，我起，把微猛气势做一做，走，第一个立圆，第2个平圆都没做完，你发现没有？然后走，翻转，胸腰好的卷进去，好 ，OK。